你已经，是说，是的，不是你不重要，是我真正想过疼，我疼到不知道是要安怎吃好，我才会选择投票，我今日帮你一个人承受，我今日是讲我家己的悲伤，煞袂记你的心嘛伤到脆哥哥啊。 你想起来啊！不过我无想要你承受你失去的痛苦，不要紧啊，只要我，你承受已经有够多啊！虽然失去囡仔，我真正足疼足疼，啊，不过我嘛袂当让你选择放袂记，因为这嘛是我人生中的一部分啊，只是。 虽然讲来今仔已经无去啊，啊，不过我还佮你着无，你一定互相扶持，互相照顾着无。当然，我刚才我拢想起来啊，天公伯一定都是看我对你伤过苦，才会互我全部拢记起来。 不是安尼，是我，我把你家囡仔抱好势，我应该回心的。你莫讲回心的啊，拢是我，是我为着家己的投票，害你这么痛苦，这么孤单，遐尼侪年，已经有够啊。说，接下来咱应该甲伊相放下，应该。 好好，甲咱休困调调着无？好啊，当然好，拢听你的，咱来做伙，甲未来幸福聊一聊。阿姐，子珍啊，还带着我。 你真是啊！妈，想哪样？哎呦，都医生讲哦，巧巧输血啦，啊，发生个白体现象啦，即马当咧急救啦。啊！天公伯啊，巧巧这囡仔真乖，你一定爱甲抱庇呢。 医生跟我讲什么原因啊？伊人是轻微出血反应吧？啊，医生出来，医生出来，哎！恁家大人哦，真正是太无小心了啦！啊，医生啊，啊是有啥物问题啊 ？TAGVHD， 恁敢不知影这偌严重的？ 可怜啊！医生，最好是囡仔即摆状况啦。家在吼，无讲介严重，已经吼控制落来啊。以后吼，恁来较注意。哦，那安尼，我敢袂当入去看囡仔。嗯。是啊。哎，啊，恁两个是安怎啦？ 子珊啊，国庆，你唔着讲。哎呀，这是静心输血才会发生的。啊，对我是子珊，关怀我悄悄呢。啊？哎，妈妈好啊，悄悄隔离呢。子珊甲悄悄要哪有关系啦？
有可能？根本就无可能。啊，子生输血和悄悄，啊，发生白体的现象，这是事实啊。哎，你哦，卖伫个边啊呢，我袂出意见啦，卖让子生较担心哦，因为唔忙啦。阿哥哦，医生袂安尼，我袂乱讲啦。就是讲咩？哎，啊，之前你嘛有讲过啊，啊，讲这个悄悄甲子生同款。有乳糖不耐症啊！啊，我之前搁伫你个店诶，我看到悄悄伫遐拧头毛啦。哎，这个动作是甲阮子生细汉的时阵是一模一样诶呢。你即马咧讲，我才想开咧。你甲悄悄来咱店诶，咱有一目睭看到啊。讲诶，啊，这囡仔哪甲单亲啊同款，现在食酸啊。你着，你煮个什么酸菜排骨汤出来？哇，这囡仔咧结果难看呢。哎呀，啊，这食物件的口味，免来当遵守啦。万一那是真的呢？悄悄，敢会真正是我甲子珊的囡仔？那真正是安尼，悄悄就是天公伯送给咱的第二礼物啦。啊，恁奶讲？第二礼物啦，丹青，我有记得呀。啊！你唔着相依临门啊！这都还袂证实嘞。哎呦，这唔较简单，都赶紧证实啊！啊，即摆人拢伫咧遮，都叫。子孙单亲又够巧巧啊，做伙去做亲子鉴定唔多好啊！嘿，讲了有理呢。我嘛希望是安尼，不过我淡薄唔敢。妈妈了解吼，你这款不安的心情啦。不过这代志嘛是无法度闪避的啊，较勇敢的。我们大家哦，拢会陪你到子孙的呀，啊！你不是讲要重新开始，今嘛就要走出头一步，走吧。天公伯啊，真正是好公伯啦！子孙甲单亲进前真侪苦，今嘛幸福日子哦要来啊！也要甲家己亲生查某囝吼相认啊！啊，我的后生胃里不好，唔只失去家己的亲骨了。看到悄悄的时阵，我都感觉我特别欢喜，我的心内就安分，也就踏实的。嘛唔知想怎，我就一直一直想要对伊好。我也是同款，明明发生意外了后，我就真惊因呐。啊，不过拄到悄悄以后，一方面我惊伊跟我出轨会发生不幸，啊，不过另外一方面，我更想要跟伊相处。只好伊有要求，就算是体贴的星星，我嘛想办法办给伊。我就依靠
我的心就会酸。啊，不过我就会笑，我就会对你笑。这哦，这都是天下父母心呐。小小姐醒了呢。哎呦，你总是惊醒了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受伤的，阿姨不要哭。不是阿姨，我是妈妈，我是妈妈。小强，是爸爸。可是巧巧没有爸爸妈妈。你有爸爸妈妈，这是命运的注定，才让咱分开这么多年。巧巧，只剩个单亲，你确实是因的亲生查某囝哦。你看，这哦是亲子鉴定报告啦。符合，哎，悄悄要来看有啦。啊，你若较敖讲哦，你是外公呢，无你去解释哦，悄悄了解啊。等下悄悄那大汉哦，自然就知影啦。哎呦，等下大汉是要等个当时啦。我来，我先。悄悄，我是林凤奶奶，叫一声，叫一声。哎呦，林凤啊，麦克林那边，小乔，你只要会记的哦，你不是孤儿哦，只剩个单亲，就是你的爸爸妈妈，啊，阮大家嘛是你的亲人，你有许多人甲你疼惜的，你有欢喜不？你之前不是讲想要有亲人，想要甲大家多做伙，即马你的爸爸妈妈都伫喺你的面头前啊，啊，你甲因叫一声，好不？爸爸妈妈。我的宝贝大姐，妈妈爱你，妈妈爱你。乔，乔医生。爸爸妈妈。你叫一声，你现在叫的意义哦，完全不一样啊！阿祖、国庆阿公、乾坤阿公、美华阿妈、林凤阿妈。爸爸妈妈，我们是不是会住在一起？你是同人啊，小乔，以后我们永远都不会再分开了，嗯？妈妈，我想拍照给院长看，跟他说我有爸爸妈妈了，可以吗？嗯，可以。来，大家快，我来翕相哈。来，镜头大，来，院长。来，跨家哦。一、二、三，够几张啊？哇，这是折叠机哦！哎，哇，真正足好诶，那轻巧好携带，而且拍出来很相片哇，真正足水诶，嘿，真厉害！搁一届啊，一二三。